消费争议来看看，彰化一名黄小姐，她前往连锁手摇饮料店买了一杯奶盖茶回家，小朋友喝到一半，剩下的换她喝，喝到最后呢，她想说是不是吸到了茶叶汁，后来捞起来一看，居然是一只死掉的壁虎，让她整个吓坏了。事隔一天，手摇饮店的总公司回应说，经过县府卫生局的稽查，并没发现壁虎痕迹，后续会持续跟消费者联系进行关切。一买就是三杯饮料，夏天天气热，手摇饮店生意好，店员忙做饮料，手没停过。但就有一位妈妈投诉，竟然喝到免费加料的奶盖茶，茶都快喝到见底，想说怎么会有茶叶根，不捞还好，结果一捞开了，吓死人！怎么会是一只死翘翘的壁虎？刚出生的那种吧，差不多一两公分，很恶心的，因为壁虎就软软的。黄小姐说，饮料是在19号晚上买的，小朋友喝一半，剩下的她接过来喝，怎样也没想到会喝到壁虎奶盖，吓得她整夜睡不着觉，更担心小孩肠胃出问题，甚至短时间不会再买手摇饮了。照片 PO 上网，也让网友看了惊呼吓死，好恶，根本惊喜杯。这个店家有没有定期的保养或消毒？这个卫生太堪忧了吧，因为实在太恶心了啦。然后卫生局已经有到我们的店面去做查看，确认说一楼啊是没有任何的这些虫类的痕迹，所以请消费者放心。手摇饮店总公司回应，会持续加强店内的环境整洁，跟消费者保持联系关切，并追查这只壁虎到底从哪里来。记者彰化采访报道。